本港新增四宗新型肺炎个案，都系从英美回港，并冇本地个案。四宗都有外游，包括一对30几岁到美国旅游嘅夫妇，一个13岁英国留学生，同一个25岁曾经到英国嘅男患者，全部都喺亚博检测发现结果呈阳性之后，分别被送去伊利沙伯同联合医院。本港连续第二日冇新增本地感染个案。